还有1个小时03分。你恋爱了？这么明显吗？和田助理。你怎么知道的？你没听说过吗？爱情和喷嚏一样，无法隐藏。没错，我们是双向奔赴。不出意外的话，1个小时之后，我将和阿田在电影院度过一个美好的下午。通常这种非理性的话，都会被现实打脸。对，你说的没错。虽然阿田有90%的几率来邀请我，但是他也有10%的几率去邀请他的小姐妹单如斯，所以我们要做好万全之策。我们，没错。因为如果那10%的几率出现的话，我自己来看电影，很尴尬，带上唐特助吧显得很刻意，所以你陪我来一场偶遇，正合适。我就说嘛，你单独邀请我，怎么能有这么简单？原来是把我当工具人。不过偶遇也行，正好单小姐对我有些误会，顺便可以解释一下。你和单记者有什么误会？还不是因为你。哎，算了，跟你说了没用。你的阿田还不给你打电话？时间还来得及，该来的总会来的，我要沉得住气。田助理，这男的谁啊？你这还沉得住气？凭什么是他？现实打脸总是来得这么快。虽然那10%以外的意外出现了，但是计划继续。那学长，我们要不要再买点爆米花？好。你不是谈恋爱吗？不是田助理吗？什么情况这是？我以为是双向奔赴，草率了。以你的资质，自我脑补的恋爱实属正常，多打几次脸就好了。节哀。考验我们友谊的时候到了。Plan B 偶遇计划正式启动。怎么突然想起约我来看电影啊？是方馆长送我的，我借花献佛，这本来就应该有学长的一份。就只因为这个？还有就是昨天刘总把你一个人晾在那儿，拉走了我，我替他这种自以为是的行为向你道个歉。他是他，你是你，你无需替他向我道歉。刘总那个人，就是站在众人的仰视中已经习惯了，就有一些自恋型人格，尤其是碰到了同样优秀的学长你之后，他的好胜心就变得莫名的强。学长，你千万不要放在心上。没什么，电影要开始了，我们走吧。自恋型人格，好胜心莫名其妙的强，做事情奇奇怪怪。有病！我们现在还不够奇怪？真是句句切中要害。我这分明是自信、上进，做事情不拘一格。田助理的表达方式有问题。我觉得你说的非常对，田助理看似是在吐槽你，其实句句都是在替你说话。你那90%的希望还是有的。不能再继续下去了，我不能让他们孤男寡女，
黑灯瞎火，独处一室。这算独处？怎么样的偶遇才最自然？学长，我听说这个电影特别好看。Excuse me。借过一下。你怎么来了？好巧啊，阿田，你也来看电影啊？能再刻意一点吗？刘总，你来电影院不是看电影吗？这么巧啊，这样都能遇到你。虽然队友演技比较拙，但对方段位确实不低啊。是啊，是挺巧的。你的电影票不会是方馆长送你的吧bingo， 阿田真聪明。方馆长，你这是感谢我还是报复我呀？你好，打扰一下，这是4号座位线上预定的花。刘总，这花儿该不是送给你同伴的吧？没错，就是送给我朋友的。学长，玫瑰花呀。虽然这个玫瑰花呢，代表的是爱情啊，但是啊，13朵玫瑰一般代表着这个友谊长存啊，这一看就是13朵嘛。啊，回去就跟你绝交。学妹，吃爆米花。哎，阿田，李环呢提前走了，所以接下来我可以陪你了。学妹，谢谢你请我看电影，接下来我请你吃饭吧，就去你总说的那家烧烤店。刘总，烧烤店恐怕不符合您的气质吧，尤其是配不上你这身高定的西装啊。没关系，我的气质非常尖锐。刘总，你自便，只要你不尴尬，我也不尴尬。阿田，烧烤要吃五花肉，你最爱吃。学妹，晚上吃肉消化不好，吃点菜花。吃烧烤，菜是原罪。都别客气，我自己来。学妹，喝点饮料，解解腻。烧烤的灵魂是精酿，要不然比试一下呀？比就比，谁怕谁呀？刘总，你忘了前几天那次，你喝的都不省人事了。没关系啊，我喝多了还有你照顾我的。学长，你别相信他的，他酒量特别不好，酒品特别差，到时候麻烦的是你。我酒品和酒量也不好，谁麻烦还不一定。怎么不一定？麻烦的肯定是我呀。再来啊！
来呀，别怕谁。我不能坐以待毙。唐特助，你快接电话！这是被压榨狠了要起义吗？喂，Rose，速来，请求支援。你认输吧，我还能喝。我这个人从不认输。我是真没想到，二位的宣言竟不是谦虚，就这么几瓶酒，把两位大神喝得原形毕露了。阿田，你说，我们俩谁能赢？当然是我。我跟学妹有共同话题。我跟阿田还有共同的秘密呢。你们两个喝多了。我没有。没有。你，集团老板，你，一个顶级设计师，能不化身小学鸡吵架吗？对，阿田，我们不跟这个小学鸡吵架，我们回家。走，阿田。哎，你不许牵他的手。你不许看别人，你只能看我。